今天不说什么高科技狠活了，来聊聊大家都知道的电视。对于咱们中国人来说，电视它不仅仅是个显像设备，但从情感期待上，相比其他家电都要更多、更饱满。所以我们对电视性能有了更高的要求。电视选得好，幸福少不了；要是选不好，就会出现很多的问题，比如画质不清晰、色彩失真、音效不佳。这不仅影响了观看的舒适度，也降低了整体的娱乐体验。而在交互方面，繁琐的操作、不智能的语音识别等也很让人抓狂。刚好国产电视老卷王海信发新品了，要新不要旧，最新款18N Pro 直接拿下。作为海信18系列的最新一代产品，到底顶不顶？我来体验一番。考虑到大多家庭的客厅空间、视距范围、安装运输等因素，我选了目前最主流的75寸。海信18N Pro 的外观设计采用了常规的4边窄边框全面屏设计，整体设计与上一代 18K 相似，边框较薄，一体成型工艺，这是高端机常见的标配。好不好用，还得看能不能规避老夏的这几个问题。痛点一：画质不清晰、偏色、色彩失真。海信18N Pro 配备自主研发的新型 AI 画质芯片 Pro， 主打一个 AI 精调快速响应，它能够根据场景需求实时分析画面的场景，对画面进行动态优化调教，所以它呈现不同类型的电影画面质感是不同的。像《教父》，这是一部经典的黑帮电影，本身画面色调偏暗，强调一种沉稳和压抑的氛围，所以它在播放的时候会调整色温和色彩的准确度，画面呈现出一种复古深沉的色调。而阿凡达的画面比较绚丽和丰富，所以它会自动调整色彩的饱和度和色温，使得潘多拉星球的蓝色更加深邃，绿色更加鲜艳，同时也会提升电影中的暗部场景细节。我们能够清晰地看到森林中的每一片叶子和生物，因为它的峰值亮度高达3500尼特，同时背光分区达2160个，每一个区都能独立的发光，并且能够根据画面内容的明暗和色彩需求进行精确的调节。所以它在呈现《星际穿越》这个片子时，深邃的宇宙空间、璀璨的星辰以及黑洞的神秘结构，这些都能够清晰地展现出来。我们再来看看《寻梦环游记》，色彩很丰富，动画的细节也很细腻，米格的毛发也根根分明，同时播放的过程中也没有出现卡顿和延迟。整个红色背景十分通透，同时城市夜景也十分的生动鲜活。色彩方面有不错的表现，也是因为采用 DCI P3 的标准调色，优秀线93%，这款能达到97%。有这金刚钻，那大色彩、大画面不是手到擒来吗？痛点二：不拉窗帘看不清，反光侧面看不清。以前看电视稍微侧点就看不清了，肯定要选个好视角。家里面是小客厅的，一个人看电视肯定坐中心 C 位，但如果你家人多，客厅又大，那谁当 C 可真不好争。还有像咱爸咱妈用的老式沙发，侧边还带床的，肯定要选个大角度，观看不偏光也不偏色的。海信18N Pro 官方宣传支持178度的全视角，不过除了我上小学写作业那会儿斜眼偷看，一般人还真不会在这个极限视角看电视。黑曜屏确实有点东西，在这么广的视角下依然能够保持画质的稳定，这个大拇哥我先给了。我们再来看看它能不能抵抗环境光的干扰，白天不拉窗帘，晚上开灯是什么效果。无论白天还是晚上都没有出现眩光白屏的现象，同时它还能和灯光唱双簧，不管灯光是亮还是暗，它都能够自己调节亮度，这不纯纯的拿捏了吗？这屏幕素质还是可以的，但这都2024年了，光画面好可不行，我们还讲究的是沉浸式观影，所以音响的效果也得跟上。痛点三：声音没有立体感，单声道。现在的电视出于成本和功耗考虑，大部分精力都投入到了提升画质上，声音都做得稀烂。我们来沉浸式感受一下18N Pro 的音质效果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人群里藏着一扇门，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清晨。整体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它对比上一代改进了3大音响结构，音响功率达到了77瓦，同时电视两侧的号角喇叭导音结构独家采用的半外置低音专利设计，声学体积增加了40%，所以低音部分能感受到更强的震撼力。说完了画质和音效，我们来聊点年轻人感兴趣的。对于咱们年轻人来讲，大屏电视不仅仅是看的，更是要玩的。痛点四：运动画面有残影。所以游戏才是考验电视最严苛的场景，几乎对电视的所有性能都有要求。它具备2路满血 HDMI 2.1 端口，一般一个 PS5 一个 Xbox 完全够用了。我们把 Xbox 通过 HDMI 接入电视时，它的游戏妙控台能够立刻识别设备类型，并切换到游戏模式。它支持 VRR 可变刷新率，也支持 4K 144赫兹的信号输入，所以我们玩这些游戏不会出现拖影延迟。作为一个家电博主，老夏能细致的分析面板、亮度、接口、
分区这些专业的知识，但作为一个电视的使用者，我同时也更加关注它的操作是否复杂，能不能提供丰富的节目资源，还有投屏功能好不好用。首先在操作层面，它的操作系统和功能都是比较简单，遥控器的按键也很灵敏，同时还有设置长辈模式，对于那些不熟悉新技术的爷爷奶奶来说，也能够轻松的驾驭。我们再来看看节目资源，包含了很多新的电视剧和电影。这个综艺刚好我在追，免费资源也比较多。最后来看看它的投屏功能，我们在我的应用里面找到投屏功能，在平板或者电脑上点击连接就能完成投屏了。操作过程很简单，而且兼容性也比较好。所以综合来说，18系列这个新品整体方面还是比较顶的，同时也有4个尺寸选择。如果大家不会选尺寸，老夏根据视距做了下面这个表格，大家可以暂停截图。好的，这期海信180 Pro 的体验分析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对于这款新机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是老夏，我们下期见。